我上次長期追蹤啊，有講說我這台 GT3RS 啊，後軸會有一個咣咣咣咣咣的聲音啊。然後我問了我的好朋友大肥跟我說，有可能是這個倍耐力輪胎，因為他有一個朋友喜歡 GT3，他不是 RS， 也是倍耐力的輪胎发生過這樣的問題，然後換了米其林就沒問題了。那我現在車上是倍耐力的。你看我這個輪胎啊，連這個毛都還在，它幾乎是新的，因為我這台車都沒有在開。如果換下來沒聲音了，那就是這個輪胎。所以建議大家，如果你是911啊，要換輪胎就不要換倍耐力了，你換米其林。我選的是 Cup 2，這4條輪胎要裝在 GT3RS 上面，然後我去測一下，如果還是有聲音，那表示不是輪胎的問題，那就是插入器油。保時捷啊就不幫我換，民间高手跟我說你的变速箱油不夠或是髒了，所以你在一个溫度還有一個速度，就是時速大概20到60公里這段區域啊，它會咕咕咕咕會有這個聲音。